春天到了，各位铲屎官是不是正忙着给主子准备惊喜呢？先别急着下单，您精心挑选的爱心礼物，可能在猫咪眼里却是恐怖的刑具。今天我们就来揭秘7种披着甜蜜外衣的危险礼物，还有专业兽医推荐的替代方案哦。节假日期间，猫咪急诊量会激增37%，其中63%的病例都和不当的礼物相关。动物行为学家 Dr. Whiskers 指出，人类总用自身喜好来揣度猫咪，却忽略了它们的感官系统比我们敏感14倍。接下来这份黑名单融合了全球12家动物医院的临床数据，建议先收藏再选购。第一个禁区，节日主题的宠物服装。给猫咪穿上毛衣拍张全家福，这个想法虽好，但现实可能很骨感。根据研究，超过80%的猫咪在穿戴衣服后会出现应激反应。它们的毛发本身就是精密的温度调节系统，衣物不仅会阻碍散热，紧绷的布料还可能限制猫咪的活动能力。更值得注意的是，猫咪的皮肤敏感度是咱们的10倍，衣物接缝处的标签、装饰用的亮片都可能引发瘙痒或者过敏。如果实在想营造节日氛围，替代方案很简单，可以选择没有束缚感的丝绸领结，或者用可水洗的宠物专用贴纸，在猫咪背部短暂的装饰。记住，猫咪舒适的肢体语言才是最好的节日装饰。第二个雷区，电动指甲刀，这种看似高科技的美容工具，实则暗藏风险。猫咪的听觉范围在45至64000赫兹之间，人类仅为20至2万赫兹。电动工具的高频震动会让它们产生本能的恐惧反应。更危险的是，在猫咪挣扎过程中，高速旋转的末头容易误伤甲床血管。传统弧形指甲刀仍是更安全的选择。操作的时候，建议采用3明治包裹法，用毛巾轻轻裹住猫咪身体，每次只露出需要修剪的爪子。如果猫咪极度抗拒，不妨将这项任务交给专业宠物美容师，他们通常备有防抓手套和安抚喷雾，能将应激反应降低60%以上。第三个陷阱，香味猫砂，这类产品的设计存在根本性矛盾。你以为的雨后青草香，在猫咪鼻子里就是生化武器。它们的嗅黏膜面积是咱们的20倍，香精成分会导致68%的猫咪出现排尿犹豫症状，45%引发膀胱炎，23%产生猫砂盆恐惧症。更科学的除味方案是物理吸附加生物分解的组合，每天至少清理2次排泄物，每周彻底更换猫砂的时候，在盆底撒上薄薄的一层食用级小苏打，每月用酵素清洁剂刷洗猫砂盆。若是预算允许，我推荐你尝试一下活性炭豆腐砂。这种材质不仅能快速结团，其多孔结构还能有效地吸附异味分子，除臭效果比普通的矿砂要好很多。第4个是非断开式的项圈，这个美丽的危险每年都会导致全球超过5万起猫咪窒息事故。当猫咪在攀爬时，普通项圈被勾住的概率高达34%，可能导致窒息或颌骨损伤。安全项圈的关键在于快速释放装置，当受到2000克以上的拉力时，能自动弹开。选购时请注意2个细节：1. 调节扣应保留2指宽的活动空间； 2. 铃铛需要内置消音棉，避免噪音干扰。现在还有集成 GPS 定位的智能项圈，具备防水设计，还能记录猫咪活动轨迹，特别适合好奇心强的越狱高手。第5个反猫性的设计是封闭式猫砂盆，这个人类眼里的异味终结者，实则是猫咪的毒气室。猫咪上厕所的时候需要保持环境开阔，以便观察四周，而密闭的空间会让猫咪产生幽闭恐惧，氨气浓度也会超标3倍，容易诱发结膜炎。对于老年猫或者胖猫来说，狭窄的入口更会增加如厕的难度。黄金标准是选择边高小于等于15厘米的开放式砂盆，方便进出，长度大于等于猫咪身长的1.5倍，数量遵循 N+1 原则 ，N 等于猫口数。预算充足可以考虑智能猫厕，但要确保入口直径大于28厘米，参考缅因猫体型设计。如果担心猫砂带出问题，可以在出口处放置镂空脚垫，这种设计能过滤掉80%的残留沙粒。第6个隐形杀手是毛线和绳类玩具。别被电视剧骗了，这些经典猫玩具每年都会造成18万例的肠道手术。
30厘米以上的绳状物可能引发腺性异物症，致死率高达39%。毛线缠绕可能导致肢体坏死，4小时就可以致残。化纤材质物时会产生毒素，聚酯纤维分解物伤肝。安全的替代玩具要具备这些特点：尺寸要大于猫咪口腔直径，材质耐抓咬不易脱落，内置响片音量低于60分贝。最近流行的智能逗猫棒就是个不错的选择，它能通过随机移动模式激发猫咪狩猎本能，每天15分钟的游戏时间就能满足运动需求。第7个是我们的美食。餐桌上色香味俱全的诱惑，对猫咪而言可能是致命的毒药。需要特别注意这些危险的食材：洋葱、大蒜含有的二硫化物会破坏红细胞；巧克力的可碱中毒剂量仅为20毫克每千克，5毫升每千克的酒精即可导致呼吸困难；锋利的骨头边缘可能划伤消化道。爱心食谱是用鸡胸肉加猫草加蛋黄自制小蛋糕，微波30秒，香气四溢。喂食的时候搭配特定的口令，比如奖励时间到了，既能增进感情，又能建立条件反射。但是要记住控制摄入量，零食不能超过每日总热量的10%。据国际动物福利组织统计，美食之家猫中就有3只因为咱们的爱心遭受痛苦。其实他们要的从来不是昂贵的礼物，那个总在深夜等你回家的身影，那个发现你不开心就默默蹭来的小脑袋，早把最珍贵的礼物给了你。记住，给猫咪选礼物的核心原则是尊重天性，安全至上。与其追求新奇特，不如从改善生活环境入手，增加一个猫爬架，更换更柔软的睡垫，这些细节改变往往更得猫心。如果觉得这些知识有用，记得点个关注，每周我都会带来更多让主子欲罢不能的养护秘籍。这里是动物知识，我们用科学解码温情，让每份爱都不被误解。下期同一时间，咱们不见不散哦。